在澳洲当土木工程师，是不是每天都要戴着安全帽去工地呢？是不是像电影里那样在工地指挥施工呢？其实，土木工程师的工作远比你想象的要丰富多元。今天我就结合我自己的经验，带大家聊聊澳洲的土木工程师到底在做些什么。在澳洲，土木工程师可以细分为几个主要的方向，每个方向的工作内容都不太一样。比如设计工程师，也叫 Design Engineer， 主要负责图纸设计、计算、技术方面的编制。建造工程师 Construction Engineer， 更多是在施工现场负责施工协调和技术把关。合同管理员，也叫 Contract Administrator， 处理招投标、合同、变更、付款等相关事务。项目经理 Project Manager， 统筹整个项目的进度、成本、风险、质量等工作。不同的岗位对技术和性格的要求都会有所不同。我现在的身份是土木工程师兼项目经理，所以我的工作其实非常综合，主要包括和客户沟通需求和目标，跟设计团队联系、审核图纸，组织招投标和合同管理，与施工单位对接施工进度，到现场监理，确保施工符合澳洲标准和合同要求，做付款审批、项目文件管理等等。可以说从设计到落地，每个环节都要接触。我目前负责一个项目是40到50户联排别墅的开发项目。这个项目从最早的图纸审核与沟通，再到组织招投标，再到现在的现场施工管理，我基本上全部参与了。这个项目的施工内容包括土地平整、大型挡土墙、给排水系统、社区内部道路和外部道路的施工等。整个流程都要与设计方、施工方和客户保持紧密联络，确保进度和质量都符合预期。很多人好奇，你是不是天天在工地呢？其实这个要看你的从事的岗位类型。如果是设计工程师，那可能你的时间基本都在办公室做设计、算量、审核等。如果你是建造工程师，那你更多的是在现场与施工队一起解决实际问题。像我这种项目经理，办公室和现场都是要兼顾，每天的行程也是很灵活。所以说，在澳洲做工程师并不是只是画图或者工地巡查那么简单，而是一个需要全面技能的职业。如果你对澳洲的工程行业感兴趣，或者想未来成为工程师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澳洲工程笔记，我会持续更新更多关于职业发展、技术技能、认证考试等内容，帮助你少走弯路。